爱的，对不对？哎，对，你们俩之间其实是没有问题的，对吧？没有问题。恰恰你们的困惑来自于外围，女生很年轻，但是经历过一段婚姻，对吧？对，因为我离过异嘛，然后带有一个1岁多的小孩。哦，现在这个孩子是你带吗？现在不是归男方。哦，归男方啊，所以即使你们相爱，但是男方的妈妈是不同意的，对吧？对。今天是带着2个问题来的，是不是？对。哪2个问题？就是说我妈妈呢很介意他，对他，一直都是很冷淡。爱理不理的，所以你今天来是要跟老师们讨教，对，怎么攻克你妈妈是吧？对。哦，他母亲我女朋友，但是我妈是油盐不进的那种，她脾气也挺好的，她也不发脾气，她也不说什么。她谈了这个话题，她就也跟我打冷战之类的，她也不说话，她说不行就是不行。那这个你跟她的母亲就是阿姨有没有单独的交流过呀？交流的话其实挺少的，只是有一次，就刚开始他知道过后嘛，他有打过一次电话给我，直接谁打电话？就他妈妈。打电话干嘛呢？就说我，他说我儿子一个未婚的，你一个离异的女人，你们2个根本不合适，如果在一起的话，别人会嘲笑他，就被别人瞧不起那种。叫我不要跟他在一起，就希望你离开他。对，离开他。你当时怎么做的呢？就告诉他了是吗？我当时没有，后来我想了一下，还是不要隐瞒的好，毕竟这事情要2个人一起面对嘛。我也跟他妈妈说，我说我是真的喜欢你的儿子的，我很珍惜这一段感情，毕竟我以前也是就离过婚，我不想就是再离一次什么的，我想走到永远的那种。就除了这个在言语上面表达对他儿子的爱和让老人家放心之外，还为老人家做过一些什么实实在在具具体体的事情吗？有啊，比如说9月初的时候，天气不是转凉了嘛，然后我和我男朋友就2个人去商量一下，买件秋天的。然后男朋友就说，要不我给妈妈买一条围巾什么的。我就说，要不我跟她织一条吧，这样显得更有诚意啊，是吧？然后我就还单独去学了。然后我织好过后，就让男朋友送给他妈妈送过去。他结果回来的时候，那个脸上就有点那种犹犹豫豫的。我就问他，我说，怎么回事呀？他就说，刚开始送过去的时候，他说妈妈她不要，后来他游说了好久，那妈妈才把那个留下来的就围巾嘛。然后说，但是我说实在，我还没看到他戴过。见的也少嘛。你喜欢这姑娘什么呀？为什么一定要娶她呀？因为刚开始是一定要娶她是吧？因为刚开始认识的时候啊，觉得这个女生是我喜欢的类型啊，然后我就跟她过去聊天，然后还加了微信。后面的话，通过聊天的话，我觉得话，她对于感情是很认真的。我这个人的话，对于感情只有一点，只要感觉到你真诚，对我好，我都很喜欢啊。然后平时的话也很照顾我，包括做饭、洗衣服，还有家里面家务活儿，他都不要我干，我觉得真挺好的。那你们俩现在发展到哪一步了？想娶她了哈？现在的话，先把我妈搞定吧。先想把他妈妈对我的芥蒂给放下来嘛。所以你们也没那么着急，只是先希望他家人能接受你是吧？对，要先能接受，然后才能就是做到谈婚论嫁什么的，毕竟是2个家庭的事儿嘛。哎呀，这可咋整呢？曲老师，来吧，说说咋整啊？我觉得其实你们是应该要非常有底气。女孩是有过一段婚史的，但其实正是因为有这种历练，她更懂得什么样的男人是最值得爱的，是值得去托付终生的。同时，她看上了你呢，那反过来证明你其实是一个完全符合好男人的这种形象，而这其实呢是有你母亲的功劳。我想你的家教、你的背景应该是很不错的，所以以此推断，你的母亲一定是一个讲道理的人。但之所以她对于女孩的排斥，还是可能是根深蒂固一些传统的思想，所以最应该解决这件事情的人一定是你，因为你作为一个独立的男人，未来你要承载他，包括他的孩子这个家庭时，其实你面临的困难，我不知道你有没有想清楚，其实是蛮多的，只不过你现在看到的、遇到的就是你母亲这个障碍，你要去独自去解决它。不要让女孩去承担，
女孩做的不错了已经，但是的确在她那层面是受到了不公正的待遇，而仅仅是因为她爱你，她希望能跟你一起去面对这困难，但你要做的呢，可能恰恰应该是挡在她的前面，自己家里的事情就自己去处理。当你在觉得时机不成熟的时候，其实不建议说过早的把她推出来，过早的她直接面对你的母亲，因为你知道那样的后果是什么，因为你也知道你的母亲不是那么好说服的。你的母亲你最了解，用什么方式去解决，其实你应该更了解的。我建议你是独立去解决，因为很多离异之后的，尤其是女性，是受到一些社会上不公正的待遇或者一些眼光的。但是我们要做好自己，自己的幸福一定是掌握在自己手里，绝不能因为别人的一些异样的眼光而阻挡我们争取幸福的道路，好吗，小伙子？好，谢谢，好的，谢谢邱老师。我知道。说实话，我觉得这不是妈妈有偏见的问题，这是你的问题。因为不管你想过没想过，你要选择这样一个离异带着孩子的女孩成家，势必要面临可能你的同龄人其他男孩子，两人都是初婚，所遇到的问题要多。妈妈替你想到了，但是为什么妈妈想到了之后会反对？不是说因为这个女孩子的情况如何，是你的妈妈了解你，她知道我的儿子具有什么样的能力，他有什么样的状态，他有多大的担当，能够承载这样一份婚姻情感。妈妈有些胆怯，但是妈妈这份不信任、不相信，其实还是源于你现在的力量不够。您可能在和母亲的沟通当中，并没有规划好和一个再婚女孩的婚姻生活是怎样的，没有让妈妈放心你进入这样一段感情。妈妈担心的是这些，她对这个女孩我相信没有意见。你找张三李四，只要你幸福你快乐，你们相爱，父母是祝福的。所以你要想清楚自己有没有能力去承载这一切。我有一个朋友是个女孩，离婚了，她还带着一个孩子，一个男孩，但是她后来嫁人了。她嫁的这个男人也没有结过婚，没有生过孩子。最后这个男人和我这个朋友生活在一起，带着他的孩子，还带着我女朋友的母亲，就他们一家4口是这样的模式，组成这样一个似乎只有他一个人是外来的这样的状态。而这个男人的父母完全同意，是因为这个男人很有能力，他可以把这个家庭过得很幸福，让所有人都快乐。他们又生了一个孩子，依然非常快乐。所以承载这个婚姻，如果你们成家，核心点、支撑点在你，所以不是妈妈的问题，妈妈只是担心你。这是我想告诉你的。如果你真的决定娶她，你要做好准备去迎接可能比同龄人、比同等情况下男孩子要承载更多的东西，让你的母亲放心，她就会支持你。女孩子，我想说的是，其实我相信你心里深处对这个阿姨、对男方的妈妈没有什么意见，因为你知道确实你的情况复杂一点。对，要复杂一点。当妈妈的肯定会想多一点，对，很正常的。所以，既然我们经历这样的前一段的人生，我们就得勇敢的去面对。所以，你真的要变得更优秀、更强大。不会的。而且我相信，经历了上一段，你现在又有勇气走入这样一份情感，你是做好准备的，而且也是在不断的增长力量的。希望你能够用更大的勇气和耐心去迎接未来的生活，因为其实生活都不是平静的，我们有过的经历也是财富。希望你能把握好这次机会，有时候需要一些方法让老人去认可你，这是你要做的功课，好吗？好，谢谢严老师。以前老有一句话说胳膊拧不过大腿，说有一些受到父母发现一种情况，当一个女人带着一个孩子，往往很难嫁。当一个男人，这事儿啊，被我给问复杂了。我们都在思考怎么去帮助他们，所以他们2个人呢，有一段这个来这儿的最真实的这个目的和表达，我们可能都忽视了，对吧？啊，我说你们是着急就要结婚吗？啊，女生说不是，他们来这儿实际是希望这段恋情先得到男方母亲的
不要说祝福，是同意，认可，就是认可我们交往，我们在交往着往前走，是吧？对，并不是那么着急说我们一定是要结婚的，对吧？对，所以老师们对你们这个担忧和忧虑，实际上是没有的，对吧？所以老师说的第2点，你们要记住哦，就男生勇气可嘉，至少我开始去恋爱了，但是未来的日子还很长，能不能承担生活带来的这一切，男生要好好考虑考虑。对，老师说了这么多的话，我还是以前没有想到过这是吧？可能女生也没有想到过这么多，而且还有老师其实也说到了，有些事情是要你去面对的，而不是让女生去面对，因为只有你面对了这个问题，她才能够很顺畅地进入到你家的门里，是交往也好还是什么也好，好像一切都有些急了，啊，听起来有些匆匆，特别着急。哎呀，我喜欢他，我就带到家里了，结果弄到现在这么一个局面哈。所以我问问有没有什么更具体的一些方式可以帮到？因为事情已经是这样了吗？妈妈反对了，我们还希望得到妈妈的同意，然后继续交往下去，有招吗？我倒觉得不必那么着急跟你的母亲一定要评理，因为这事儿可能用理啊讲不清楚。你们只要你们2个人的日子过得很甜美，然后呢，你时不时的说点他的好，慢慢的我觉得就会让你的母亲对他好奇。哎，这是一样什么样的女子能把我这宝贝疙瘩给心全拢住了呢？兴许你母亲还主动请他到家里或者在外面一起吃顿饭。所以有的时候啊，直接搞不通的话，搞不定的话，咱就绕点弯路，让你的母亲先入为主的这些概念呢，都是这女孩又懂事儿又温柔，还漂亮，还特别懂得关心。也就是说，现在不要再刻意的去做什么，放一放啊。如果说你一开始去关注他们俩的情感就好了。对 ，OK，好，来。我倒觉得想跟女孩说哈，一个是不要太去过分关注这个阿姨对你的态度，妈妈对她的态度；另一个其实对你来言很重要的是，你真的要把自己变得更加的有力量。这种力量不仅仅是从爱情中获得的，说我现在有勇气去接受一份新的感情，告别过往的伤痛，而是我们要全副武装自己。就是我刚才讲到那个例子当中，为什么全家人，就男方全家人都欣然接受这个女孩？因为这个女孩够优秀。这个优秀不是说我们事业多么有成，或者是我们多么擅长做家务，而是内心的一种自信，一种通过对生活的热爱，对我自己欣赏自我的这种能力，让自己变得更加自信起来。就当你发光的时候，别人是看得到的。其实今天你坐在这儿，虽然穿着一件很亮的裙子，长得也很秀气，我没有觉得你发光，你整个的情绪都是低沉的、忧郁的，像一个受了气的小媳妇儿。所以我希望你阳光起来。你阳光之后，你有了正能量，自然别人会欣赏到你的美、你的好。你明白我的意思吗？明白。所以你要加油，要努力。好，谢谢严老师啊。其实说白了就是，老师们希望你们能够正常的，你们先去恋爱，彼此加深了解，好好的面对彼此。然后妈妈那边不要极力去讨好，现在做也太早，因为你们不是不急着结婚吗？对吗？对。啊，那你们有什么想说的，想对对方说的？我觉得话，以后的所有困难，包括家里面对你的不喜欢，我觉得还是像各位老师所说的那样，让我一个人来承担。毕竟的话，我是开路的，你是跟着我走的，是吧？然后我也希望在以后的日子里面，我们2个都不要变，然后一如既往的像以前那么开心。只要我们2个一直那坚持，妈妈他们肯定会看到的。对，只要你们幸福了，他们肯定就会看到，所以也不要着急嘛，好不好？对，好，我们就把如何去攻克妈妈这个难关放一下，因为妈妈这个难关不需要攻克，只要你幸福了，妈妈是一定会支持的。对，来，我们请这个曲总送他们一份礼物，来，有请。通常呢，我会选择送给女生，但这次我要送给男生，因为我希望你能更有力量。作为一个真正的男人，有力量保护好自己的女人，同时让自己的母亲也开心。谢谢曲总，好好去磨合，好吗？谢谢你们啊，请回。本环节的礼品是由易贝诗提供的水嫩保湿礼盒，在易贝诗保湿节活动期间加10元送一套纯净级保湿，时刻透水嫩，要保湿易贝诗。
其实我们透过他们俩，其实也看到了，就是选择这样一个女生，在现实生活当中，男生要承载多大的压力，这大概是男生的母亲担心所在。我们还是希望他们能够在现实生活当中好好的磨合自己的情感生活，然后再考虑怎么去面对家庭，怎么去面对别人所谓的。